这里就是风景如画的阿那亚，画面的每一帧啊，都仿佛是一幅动人的画卷。金色的沙滩与波光粼粼的海面交相辉映，你能感受到大自然的温柔与浩渺，每一瞬间都让人心旷神怡。这些美景啊，都是自然赋予我们的最纯粹的唯美与浪漫。而这些照片都是来自于这台手机华为 Pocket 2。这次来到阿那亚，也正好体验了一下这台华为 Pocket 2，并且也让视频里面的小姐姐体验了一下。别说，作为第一代 Pocket 的我啊，曾经主力用了几个月，第一代还是留下了挺深刻的印象啊。尤其是小小的外观，每次外出啊见到女生朋友的时候啊，这个手机啊就成为了社交的第一话题了。所以啊，这么有社交属性的折叠屏啊，自发布以来就很有话题。而这么小小的手机放在包里，也能和口红、化妆品等等这些东西啊挺协调的。而拿在手里的话呢，就是那种小巧精致，而它的精致就在于它的设计了。就像手里的这台蓝梦艺术定制版啊，流动的艺术线条就像海边层叠不穷的浪花一样，带来那种永恒变幻的姿态。而镜头模组和外屏的设计带来了这种双环的设计。那摄像头区域也带来了4颗摄像头，整体的设计语言都带来了对称之美。而外屏最大的升级支持了24小时的全天候显示，所有提示呢都能在你需要看的时候显示在屏幕上。每次开合的时候啊，通过玄武水滴铰链设计带来稳固的开合体验，每次开合阻尼感都很恰到好处。而很多用户对于折叠屏最大阻碍应该就是折痕了。我觉得华为 Pocket 2在这方面应该是走在行业的前面。你们看啊，这是我折叠了1周使用的手机了。这个折痕不能说没有啊，但是很浅，在屏幕滑动的时候啊，基本上已经没有那种过一个大坑的感觉了。而配合华为 Pocket 2时尚手提保护壳啊，这么说吧，你就会成为人群中最亮眼的那个超时尚的主角。而对于这次活动上，我发现这台手机最受大家喜爱的有这3点。第一呢，就是前面说过的外观，女生嘛，颜值必胜。第二呢，就是它的自拍了，也是折叠屏最大的优势。合上之后，使用主摄配合外面的显示屏幕，就能带来非常优秀的自拍体验了。这是内置自拍镜头所不能替代的。而且啊，它还有广角，多人拍摄啊也没有问题。就算在阿那亚非常强的场景下，通过业界首创 XZ Fusion Pro 人像引擎，带来非常好的自拍体验。当然，除了能够手持自拍，比如你来到了一个美丽的海边，不得不留下一张美好的记忆嘛，那直接放在有支撑点的地方，使用悬停拍摄就是一个自拍支架，通过声控拍照或者笑脸抓拍，就能直接捕获他拍的旅行照片了。而华为 Pocket 2还有一个女生喜欢的独门秘籍，那就是紫外线感光能力了。简单来说呢，就是能够为用户带来高精准防晒检测。尤其当你准备来到阿那亚之前啊，必须要涂好防晒。那在海边玩了一会儿啊，防晒霜会随着时间变少，这个时候拿出 Pocket 2，直接通过防晒检测来看看自己是否需要补充防晒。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很多女生看到这个手机的功能啊，就一定会心动。对于小折叠屏啊，我觉得很多人会觉得它不够强大，而华为 Pocket 2反而在配置方面啊一点也不落。比如整机采用了第2代昆仑玻璃后盖，整机的耐用性啊就得到了提高。而对于日常体验中啊最基础的网络信号，华为 Pocket 2加入了零息通信技术方案，带来弱信号环境下稳定的通讯能力，而且也支持了双向北斗卫星消息啊，这也是唯一一个支持北斗卫星消息的小折叠屏手机。而我最在意的，也是这台手机最让我满意的，就是它4520毫安时加66瓦的有线充电，而且它支持了无线充电啊。对于我这位问界车主来说啊，最喜欢就是上车的时候把它放在无线充电仓的位置。这次在阿那亚的产品体验活动中啊，我发现很多女生拿到手机，除了在自拍，就是拿着它拍呀拍啊，就像到了一个网红打卡点一样。从这一点说明啊，大家还是很喜欢美好的东西，就像阿那亚的海边，可以让人心灵与自然的和谐相融，而这款产品却能给人一种美好。这似乎也是一个科技产品在设计与人文的一次交汇。